选举剩下最后的两天了，国民党副主席连胜文的夫人蔡依珊也加入了辅选行列，下午帮台北市议员耿威扫街拜票。这是蔡依珊在这次的选战当中唯一的一场辅选，被形容说是选战太过激烈，大打夫人牌助阵。但是呢，蔡依珊笑说应该打的是姐妹牌才对。另外，国民党台北市长候选人蒋万安的太太也当起了蒋万安的分身，挺着六个月大的孕肚帮忙扫街。一身白色助选外套，还戴着口罩，在战车上不停挥手的是许久没有公开露面的连胜文夫人蔡依珊。他知道我来支持耿威，然后他前天也有来助选。他没有教你一些什么，比如说要喊什么啊，或者说怎么样？我不需要他教哎，没有，开玩笑。这也算是另类的夫人牌。姐妹牌吧，姐妹。和北市议员耿威很有默契，即使外头雨下不停，但蔡依珊不畏风雨，情义相挺。他更是一个很有温度的民意代表，所以这就是很棒的表现，所以我一定要来支持他，不管下雨还是晒太阳。结果耿威找我，唯一献给他。2022选战唯一的一场，果真吸引外界目光。而国民党台北市长候选人蒋万安最后一周也打出夫人牌，太太释放轩挺着六个月大肚子，当起分身扫市场。蒋万安到赛，万安，到赛。拿着摊商送的大蒜，象征动蒜。夫人出马，人气不输本尊，要拍照，要签名，样样来。我很荣幸，谢谢你们。最后这里路，不论是夫人牌还是姐妹牌，都让选战多了亮丽焦点。记者会李明宏台北站报道。